OK， 这个咖啡机的出水口下面这边就容易断掉，之前有自己粘过东西，所以这里脏黑黑的。OK， 我们买了一个新的，好，旁边这一根正常的，旧的这个旁边这个断掉了。这上盖呢只有4个卡榫，左右各2个卡榫，指甲轻轻一抠就开了。这里有一条线，要小心。OK， 那装回去之前呢，打开之后呢，这上盖我看到一个卡扣搬开来就可以直接更换了，不用工具。那这边盖下来的时候要注意线不要压到，这边有一个缺口，这些缺口都是要放线的。这边呢，我们就先2个扣子，先扣一边，先扣这边。OK， 扣到了，可以上了。接下来注意，要扣之前，这一个绝对不可以推到最后，推到最后的话，这里会打不开，打不开就不能放咖啡了。这里要往前推，这里要往前推，往前推才对。推到这个洞的话，会整个掉下去，好，要小心。也不可以推到后面，就往前推就对了，不可以推到卡这边。OK， 卡扣下去，咔一声 ，OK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试验哈，你看我们可以推到底，再拉回来，可以正常运作。OK， 现在没有装水，所以没有出水。这个如果断掉的话，会一直 K 到这个。那现在有这个的话就正常了。OK， 接下来就可以组装回去了。盖子盖上去，盖上去之后呢，我现在只有一只手，不好操作。总之，这个盖上去之后，那这个红色壳就可以卡上去了。那红色壳呢，有2个卡榫，卡1个洞，2个洞，由上往下盖下去就好了。盖下去之后，只有3个螺丝，一个在正后方，2个在正下方。好，2个在正下方。OK， 3个螺丝锁上去就 OK 了。这边可以稍微拍一下。OK， 上去之后，盖上来，盖上来小心不要勾到线就好了。推到底的时候，注意上面这2个卡榫往下压就好了。捏紧 ，OK， 卡一声，应该卡钩都扣好了。那还没锁螺丝之前，我们再来试验一次哈。打开盖子，放入咖啡，
关上盖子，OK 运作，OK 正常了。退咖啡，好 ，OK 完成。